向我召唤，哪怕只有痛苦作伴，也要勇往直前。我想在那里最蓝的大海扬帆，却不管自己能不能回还。失败后郁郁寡欢，那是懦夫的表现。只要一息尚存清，握紧双拳。七影响力直播公益项目奖，获奖的是中国足球小将。高喊中国足球加油！